唐诗三百首，望月怀远，张九龄。海上生明月，天涯共此时。情人怨遥夜，竟夕起相思。灭烛怜光满，披衣觉露滋。不堪盈手赠，还请梦佳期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大海上升起一轮皎洁的明月，此时我们虽天各一方，却都能看到天上的月亮，长夜漫漫思念友人，几乎是彻夜不眠地思念着你。熄掉烛火，月光满屋惹人怜爱，披上衣服，露水沾湿了衣衫。虽然不能手捧荧光赠送给你，还不如早点进入梦乡，或许在梦中还能和你欢聚一堂。再读一遍，望月怀远，张九龄。海上生明月，天涯共此时。情人怨遥夜，竟夕起相思。灭烛怜光满，披衣觉露滋。不堪盈手赠，还请梦佳期。